九儿盯着那个后背，想到那半百的麻风病人，内心的委屈翻江倒海，想哭又咬咬牙忍住。但那些伙计是真的嘴欠，竟然公开调侃起来：谁家的闺女啊，可惜了！当爹妈的心太狠了，见钱眼开呀！李大头刘白农烫黄水，那可不中用啊！是呀，不中用了。照那会儿的规矩，半道上要折腾一下新娘子。为首的轿夫让伙计们听他号令，原地颠轿子。他们嘴里呼喊着号子，伴随着音乐上下翻飞，烟尘漫天飞舞，一股原始的生命力在此升腾。他们倒是玩开心了。轿子里的九儿神色慌张，他下意识捡起脚下的剪刀，揣到胸口防备着，但眼泪还是不争气地流下来，直至嚎啕大哭。